随着我们的镜头往这儿看，这些呢都是咱们的款式，有壁挂式，有落地式啊。壁挂式呢就是挂在墙上，咱们取暖一出一进，和管道末端连上就行。这是落地式采暖钩，也是一样，它的款式和它的内部的核心控制器都是不同的。然后咱们有内置泵的，还有敞开式的，新型的一个加热核心，达到一个升温的极速，它是非常快的啊。然后都支持手机联网，有定时定温功能，防冻防干烧，非常的实用又稳定啊。然后这边是我们的储能热水器啊，既能生活用水取暖加洗浴啊，一机多用储能大水箱取暖，效果嘎嘎好。那这边看我们的屏幕，看这儿，这是我们今年2026年的新品研发当中它的一个高频啊变频的一个系列，分流速热超导体系列，大屏幕炫彩，一目了然看清，并且它有3种模式啊，它的一个升温可达物理20-30度，都支持手机联网，回到家呀地暖暖气片一连就行啊，取暖好帮手，选创若大品牌。